9月17日，邓超在自己微博上传一段视频，并配文称女儿是爸爸上辈子的情人。视频中，小花妹妹拿着铅笔在白纸上写写画画，她对邓超说，你的手已经断掉了，这是你丑八怪。你一个手已经断掉了，这是你丑八怪。你还笑我的脸，其实你是一个丑八怪。邓超在评论区留言，为什么这样对自己的慈父，十分搞笑。网友纷纷表示，小花妹妹画的你真的很传神啊，超哥，小花妹妹的声音很好听哎，哈哈，我觉得她说的很对，邓超可以说是一个很负责任的父亲，也是一个很合格的老公，虽然平时喜欢恶搞娘娘，可是广大网友们感受到的却是满满的爱。邓超会时不时的给等等和小花妹妹做最爱吃的奶油蘑菇面，虽然自己不太会做，但是为了孩子们还是会亲自去学习去尝试，而等等和小花妹妹有一个这样贴心温柔的爸爸，想必也是很幸福的。超哥还曾说，希望以后小花妹妹不要结婚，永远待在自己的身边，做自己的小棉袄，真是实力宠女儿了。